大家好，我是邹佳玉 Jakela， 我来自中国广州，现就读于纽约高中。我非常高兴今天能来到这里参加亚洲小姐的选美比赛。我追逐时尚，沉迷戏剧的艺术，更热爱沉浸在各种运动中的我，喜欢在阳光下尽情挥洒汗水的我。我希望能在这里给我的青春留下一抹亮丽的印记，更希望在未来能考到心目中最理想的大学。我是邹佳玉，请大家多多支持我，谢谢。